好家伙，高速上摆追桶，强制拦车进服务区检查，违章了当场扣分罚款。更离谱的是，这些违章罚款你在12123上还查不到。来看这位百万老哥的经历，被追桶拦进服务区以后停车检查，然后就被告知刚刚在高速上超速了，当场开具了罚单，现场进行了罚款。但是问题就来了，在12123上还查不到这条违章罚款的任何记录，你说离谱不离谱？先不说违章罚款的事情，这高速上摆追桶拦车进服务区检查，它合理吗？而且高速车速都那么快，这种摆追桶断车流的很容易造成追尾的事故。气的这位老哥呢是连发11条视频，直接选择了起诉。